一波寒流来报道，气象局预测下半天开始各地的气温还会再逐渐的下降。那么傍晚局部地区恐怕会出现10度以下的低温。另外呢，今天到明天的清晨，包括了太平山、雪山、合欢山都有机会再度的下雪。而最冷的时间点将会落在礼拜2晚间到礼拜3的清晨，最低温可能会下探到4度左右。 挥别昨日短暂的东阳，今天北部东半部地区雨神降临，机车骑士保暖衣物、厚外套，外头再加一层雨衣，把自己裹得紧紧。因为寒流只休1天又来袭，今天是第一波降温，气温会持续下降，越晚越冷。预估台北8度，空旷地区4度，各地几乎都是10度以下低温。第二波降温是在周2傍晚起，最冷时间点落在周2深夜到周3清晨。台南以北低温也会在5度以下，预计北台湾 会急冻3天。那中南部呢，有些侧站会因为辐射冷却，也有可能会只有到4到5度，或是5到6度这样的一个幅度，就要看那个地方而定。天气冷，水汽足，气象专家预估，周1到周2清晨之间，北台湾1500到2000公尺左右高山，包括太平山、雪山有机会再度降雪，但大屯山、七星山几率偏低。而中南部水汽少，合欢山也会降雪，不过周2白天逐渐从湿冷转干冷，山区下雪将告一段落。周3到周6逐步回温转晴，一天比一天暖。中午高温上升到22到24度，清晨12到15度，早晚温差大，但可别高兴得太早。气象专家预估之后还会有2波冷空气南下。6日的话，又有一波冷空气会下来。目前来看的话，顶多就到冷气团等级，还不会到特别的冷。然后再下一个礼拜也有可能还有一波，等于是1个礼拜有一波。现在来看的话，大概都是冷气团等级，还没有到达寒流的态势。预估这周末、下周末各再有一波冷空气来袭，但强度并不会像今天这波这样强，但还是得要小心低温，做好保暖措施。记者陈玄白、何之宇台北报道。